这真的是天外飞来横祸，可以看到这名女骑士倒在嘉义市北社尾路的路中央哦，那么她的嘴巴不断流着血。那么原来她当时候是骑在这个路上，结果是遭到前方突然掉落的一个大桶子给砸到，导致于她闪避不及，她的牙齿断了好几根哦。那么她身上还有多处的裂伤，救护车抵达也赶紧的将她送医。送出家时间1:2。不好意思，确定一下哈，你们不会痛吗？机车骑士那个机车前垫前脚踏垫前面置放一些塑胶水桶，那可能因为风势相当强劲整个那个塑胶水桶就被吹落到机车道。这名32岁女骑士在7号下午3点多的时候呢，她是骑在这个路上，结果前方呢有另外一名的骑士，他的脚踏垫载着一个大桶子，结果因为风太大了，导致于这个塑胶桶被强风给吹落，砸到后方的女骑士。那目前女骑士呢，她是有一些内外伤，而且有多颗的牙齿都有断裂。那么警方后续呢也要来追究前方骑士物品没有固定好的疏失。